们来超级 Sega 收礼物的冬天，许愿一下，许愿一下。我最想要的是这2款圣诞老人的，这个也很可爱，白色圣诞树。这3个的挂件，我也想要1只。跟他讲一讲，怎么大家都蛮可爱的、啊。这2个比较好了，这系列真的没什么雷的啦，这能雷到哪里去？摸起来很不妙，摸起来相当不妙。哎、泡泡玛特大季真的是，我觉得可以讲，你不要写，实体还是可爱的。真的吗？真的可爱吗？它看起来这形状是不是？我他妈来了！这是圣诞帽是不是啊？神经病！下一盒，尖尖的。好可爱哦，它好像小铃铛哦。我觉得它实体比卡片可爱多了。身体里面是有东西的，有看到吗？它里面是有树啊，然后雪球，白色的小鸟在最上面，然后还有小铃铛，好可爱哟。